大家好，我是森林疗愈月桃老师。大家看我这样子啊，这个车上满满的东西，想说我是不是要去露营哈？没有错，我即将要去露营。去哪里露营？去瑞林农场露营。没有啦，因为我要带这个5月2号跟4号的一些活动的一个给息过去哈。那当然也有森林疗愈的活动哦。5月2号、4号是琼林乡公所主办的童话小旅行的活动。那接下来呢，5月11号我要带一个美好滋味，跟妈妈节有关，因为5月11是妈妈节嘛哈，带一个美好滋味跟森林疗愈的一个游程哦。那天报名原价是1200，我们只有收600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一次是社规师的一个计划补助，只有收600。那600的话可以拿到什么呢？可以拿到这个梅子腌制，我会教大家，这不是梅子啊。这是我做的樟树，还记不记得我跟大家说我要办一个来跟樟树睡一晚的活动嘛？那个之后啦哈。那这个5月11号呢，这个费用是600块，原价是1200，因为有社规师的计划补助。那600你可以拿到什么呢？可以拿到1瓶500ml的这个脆梅。好，我会教你怎么腌制脆梅。那接下来就可以在梅子树下做森林疗愈。我要把梅子带入酸甜苦辣，带入你的美好滋味，加在森林疗愈里面。那接下来呢，梅子摘下来之后呢，要带大家怎么样去腌制好吃的脆梅哦，所以而且还可以吃午餐哦，600块包括午餐哦，所以非常非常划算。所以大家先来报名，先来卡位好不好？我们的名额就有16位了。那如果人数太多的话，我可以多收一点，但是呢，基本上是16位，大家赶快来报名好不好？